朱丹经文上文节语文差，觉得买对方书看傻，对方回应更让朱丹尴尬。朱丹在综艺《乘风2024》中抱怨上文节回复信息消极，不曾想这一抱怨竟然引发一串啼笑皆非的事。先是经文对方语文差，觉得自己买对方书看太傻，接着发现对方的回应更让自己尴尬。朱丹跟尚雯婕原来就认识，参加浪姐舞后经常同在一个队伍，除了二公没成功组一块外，一公、三公、四公都在一个团。有一次朱丹忍不住抱怨尚雯婕，说自己充满期待地发了一堆疑问的信息给对方，希望对方有所答复，结果自己发了十条信息，对方只回了句我在发送文件，然后就没然后了。抱怨这些时，郭碧婷也在旁边，她说自己性格跟尚雯婕有点像，她很能理解尚雯婕，理解对方为什么对朱丹会是那样的态度。像他很多时候可能连信息都不会回，因为当时就是在忙，在整理文件什么的，你看到就忘记，会忘掉很多东西，就很多东西记不住，事后不会记得回个信息。郭碧婷这一说，朱丹也不敢抱怨了，既然是性格使然，我不叨叨了。说到了这，尚雯婕就趁着机会解释说自己真的不擅长文字，他语文很差，语文作文都是那种被拿到其他教室当反面教材念的，因为就是不及格的作文，他阅读理解也很差，唯一语文能够拿分的就是那种死记硬背的东西，其他的都拿不到分，所有需要语言理解什么语言表达的全都拿不到分。这就让朱丹疑惑了，那你怎么创作歌曲的？尚雯婕说因为语文差，所以他中文词都是找词人给他写的。你去看，我很少写中文词，我有自知之明的，我一般就是跟他们沟通一下我要表达什么，文字得靠他们来，我的话就是很有限，我的表达能力很有限。这一解释忽地让朱丹心塞，因为他觉得自己干了件蛮傻的事情，那就是他在网上买了一本尚雯婕写的书，还认真看了里面写的文章和文字，想通过文字了解一个人，这确实挺傻。按照尚雯婕所说的语文水平，那书不太可能是尚雯婕执笔写的，有可能像她的中文歌词那样跟词人沟通自己要表达什么后，语言组织结构布局都交给专业写作者。而朱丹会做出这样的傻事，或是因为不知道尚雯婕语文差，觉得尚雯婕跟自己写放慢快乐微笑的力量一样，都是自己一个字一个字写的，而且写的都是自己比较真实的东西，所以推己及人，想通过看对方书了解尚雯婕，殊不知中是自己高估了对方语文水平。然而尚雯婕很认真地告诉朱丹，那个确实我自己写，但是有编辑帮我润色，这个是我一篇篇自己写。尚雯婕还说那会他们编辑就是也挺客观，他们说你这个文字清汤寡水的，给你加点颜色，就是这个意思。朱丹听后更是尴尬，虽然自己高估了对方的语文水平，但也低估了对方出书付出的努力。尽管对方写的文字一般，但自己出的书不都坚持自己写了吗？只是找人润色了一下罢了，朱丹却说成是找人代写。当然尚雯婕也不介意就是了，毕竟自己语文不好，被那样理解也正常，反正书里的文章原稿是自己写的，问心无愧。浪姐舞和杰 PK 尚雯婕，一个赢比赛，一个赢人心，最大赢家是超女。浪姐中多位超女出身的姐姐参与，第五季中何洁与尚雯婕的 PK 成为看点，何洁以情感饱满细腻赢得比赛，尚雯婕则展现出理性表达与技巧优势，两人各有亮点，风格融合，为观众带来精彩舞台。网友说浪姐最大的赢家其实是超女，这么说也没错，因为乘风破浪的姐姐每届都会请超女出身的姐姐，比如第一季的郁可唯和张含韵，第二季的周笔畅、安又琪、江映蓉，第三季的唐薇薇，第四季的刘惜君，以及第五季的尚雯婕和何洁、刘星。当然他们的实力也是毋庸置疑，毕竟是从超女比赛里千挑万选出来的。第五季浪姐第一次公演看点之一就是何洁和尚雯婕的 PK， 两人各代表团队出战合唱不该歌曲，原曲是周杰伦和张惠妹的合唱，两大超女 PK 既是合作也是竞争，因为大家都期待两人会碰撞出什么样的火花。最后何洁以九票之差险赢了尚雯婕，本是尚雯婕队伍分数高于何洁队伍，加上这首歌赢得的积分，一加上何洁队伍反超了尚雯婕队伍。很多粉丝观众对于何洁赢得票数表示疑惑，明明尚雯婕更胜一筹，这结果引起了很大争议，还质疑节目组是不是有剧本。
其实布盖的合作舞台何洁和尚雯婕表现都非常的精彩，各有亮点，两种不同风格却融合得很好，算是第一次公演里的最佳舞台了。一首歌，一种爱，两种演绎风格，一个极致感性，一个极致理性。这首情歌何洁是有优势的，她本就是唱情歌出名的，她的你一定要幸福和请不要对我说 sorry 唱哭了多少人，何洁音色也适合且擅长唱这类型的情歌。这首歌何洁像是要燃烧自己去感染别人的情绪，唱法她的情绪是外放的，你可以听出她的撕心裂肺，她的挣扎和心痛，情感饱满细腻，她是能够把人带到那种情境中的。而尚雯婕是理性表达，她就站在那里用她那磁性的声音静静听她讲述这段感情，层层递进，娓娓道来，她的爱是内敛克制，有种冷静的破碎感，克制的崩溃听着让人动容。唱功方面，尚雯婕技巧上胜一筹，何洁到最后面唱得有点吃力了，后面的高音如果没有尚雯婕估计撑不起来，整首歌下来何洁是拼尽全力，尚雯婕游刃有余。尚雯婕用的是技巧，何洁靠的是感情和台风，也许情歌有时候不光要技巧，更重要是的感染力。尚雯婕在后来的采访也说，如果自己唱得更激烈一些，结果也许会不一样，对不 care 结果的观众来说是一大享受，声音都可，对比赛结果来说，我更倾向于是现场观众投票的结果。这首歌是现场观众投票，现场听跟电视机前听还是有区别的。何洁的感情更外放，更有渲染力，嗓音情绪到位，能在第一时间调动观众的情绪。尚雯婕吻是一种外表坚强内在破碎的感觉，这种细微的情绪需要慢慢欣赏品味，现在观众在激动兴奋的第一时间是 get 不到他这么细微的感情的，而且投票的时间也有限，所以听第一遍可能会选何洁，多听几遍会选尚雯婕。个人认为尚雯婕的粉丝也没必要一直纠结胜负，要怪就怪节目组的赛制，你让普通观众来选何洁不意外，如果让专业评审来打分应该会是另一种结果。何洁赢了比赛，但尚雯婕也赢了人心，为了练这首歌她放弃了睡觉，怕影响队友休息，独自一人到地下室练习到天亮。排练时何洁有一句不熟，尚雯婕也是主动走过去问要不要再帮忙练和声部分，虽然最后没能获胜，但让更多观众看到一个情绪稳定有个人魅力的尚雯婕，在接下来舞台表演中相信她也会带来不一样的惊喜。浪姐舞从复旦高材生到时尚女王，42岁的她一直特立独行，浪姐舞的30几个姐姐终于和观众见面了，在先导片中很多姐姐并没有多少镜头，但是因为自身都很有故事，虽然还没有正式开播，但是很多姐姐还是在网络上掀起了一番热度。在浪姐舞中，观众惊喜地发现了尚雯婕的身影，而且从她在主题曲《无色花》中，观众就不难发现尚雯婕是在走独特的时尚路线，而尚雯婕的声音是非常有辨识度的，而且她也是2006年超级女声民选的冠军得主，她的歌，她的个人魅力自然是不容小觑。尚雯婕参加浪姐舞，观众的期待值非常的高，浪姐 P 歌都算是现在比较火的节目，很多人因为这个节目，尚雯婕这几年的人气一直是很高的，不仅仅是在唱歌领域，尚雯婕参加综艺节目也很有梗，还有在时尚界尚雯婕也是小有名气。这次来到浪姐舞，很多观众都非常期待尚雯婕能有很精彩的表演，浪姐舞出舞台马上开始了，这对姐姐们而言也是非常重要的，能不能引起粉丝的共鸣，能不能引发一波回忆杀，这都是非常重要的。尚雯婕究竟能在这个舞台上能有怎样精彩的表演，这也是让人非常期待的。提到尚雯婕，她身上真的有很多的标签，尚雯婕出道的时候已经24岁了，而且尚雯婕刚开始站在舞台上的时候她并不起眼，虽然声音很辨识度，但是尚雯婕的长相真的是很亲民，看到尚雯婕很多观众都觉得很亲切，她就像是我们身边的好朋友。不过尚雯婕的履历其实非常的漂亮，尚雯婕是复旦大学毕业，她是学习法语的，在学校期间尚雯婕就非常厉害，她还曾拿过国家级别的奖学金，而且大学毕业后尚雯婕工作也非常的出色，上班一年之内3次升职加薪，这对于一个职场新人而言，尚雯婕也让很多人羡慕不已。
尚雯婕骨子里是有一股冒险精神的，虽然工作后她的收入不错，但是尚雯婕不想过这种一成不变的生活，所以2006年超级女声选拔赛的时候，尚雯婕没有任何犹豫直接参加了。不过理想很丰满，现实却非常的骨感，尚雯婕并非像观众看到的那样一战成名。她参加超女选拔存在两个赛区连海选都没有通过，如果放在一般人的身上早就放弃了，但是尚雯婕却不是一个轻易放弃的人，她想做的事情一定会坚持到底。后来尚雯婕去了广州赛区，从那里开启了自己的音乐之梦。2006年超级女声，尚雯婕一路过关斩将，最终尚雯婕不但获得了那届超女的冠军，而且尚雯婕获得了近520万票，这也是几届超女快男选秀的最高票数。尚雯婕是明显的超女冠军，她身上最重要的气质就是那种淡定，而尚雯婕与很多歌手不一样的是她的歌声可以与国际接轨，她出道就为好莱坞电影面纱演唱了《梦之浮桥》，引发了很多人关注。尚雯婕出道以后，她的音乐之路也是很独特的，有人评价她是电子音乐与时尚造型的先锋女歌手，尤其是这几年尚雯婕俨然已经成了时尚女王，很多时尚杂志与时尚有关的品牌代言也都有尚雯婕。从出道之前到踏进娱乐圈，尚雯婕就在走一条独特的路线，她的人生没有人能复制，而尚雯婕自己不知道她对自己的人生是否满意，已经年过40。尚雯婕身上散发着成熟女人的韵味，浪姐五中她也是观众比较期待的姐姐之一，希望她能给观众带来不一样的视听享受吧。